合并图层。好，这样做的目的呢，就是将这些花瓣的边缘弄得更明显一点，这样方便于我们观察抠图。你如果直接在这个浅色背景上抠的话，眼睛看着就很费力。你这样正片叠底几层之后再合并，这样观察就会轻松很多。好，选中钢笔工具给大家演示，单击鼠标左键，单击鼠标左键，按住 Alt 键，错了，单击鼠标左键。你如果这里你觉得怕掌握不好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添加一个节点，这都是很随意的节点的添加，你多多摸索，后面就感觉就自然就有了。该在什么样的地方加节点会比较好操作一点。你看这里我抠取之前就没有调整这里的形状，这里我还是将它的填充色改为没有嘛，因为我只想获取它的这个选区，我并不是想建立一个形状。所以像这种你建立选区的时候，你最好在操作之前就将这里的属性改为路径，是比较方便一点的。好，这里我将它删掉吧，还是改为路径来操作吧，因为我并不想建立这样花瓣的形状，想要的只是一个路径，然后通过路径来建立我这个花瓣的选区，从而将这两朵花瓣给抠取出来而已。有点绕啊，大家可以体会一下。好，我选择这里的路径，单击一下，从哪里开始抠都是可以的啊，这个没有规定的。再单击一下，按住鼠标左键不放并拖移锚点，按住 Alt 键将这个手柄拖移回去，按住这里明显就不对，需要放大一点，在这里添加一个锚点，Ctrl Alt 加 Z， 或者你直接点击这里，怎么没反应呢？你在这里鼠标右键吧，删除锚点是一样的。删除锚点的时候，你不能直接在绘制啊，你需要将前一个锚点单击一下 ，Ctrl 加加号，这里点一下。有的同学可能会说，这里多出去了好多花瓣，怎么办呢？你如果想抠得更精细一点的话，最好放大来抠。如果感觉要求没那么高的话，就无所谓了。一般的话，你会将花瓣多出去1到2个像素是最好的，因为边缘的白背景的话，它不会被抠取出来，花瓣的话就比较干净了。单击鼠标左键并拖移，单击鼠标左键并拖移，按住 Alt 键将这个锚点缩回去。单击鼠标左键并拖移方向线，按住 Alt 键将它缩回去一点。单击鼠标左键，按住 Alt 键，单击鼠标左键不放，按住 Alt 键，重复这样操作就可以了。这个呢，需要大家多多练习才会很熟练。刚开始的话，可能会觉得钢笔工具有点不听话呀什么的，多练习就会好了。这里一点点的话不要紧的，如果你觉得接受不了的话，你可以再细心一点。这里我就给大家完整的抠取一下吧，如果不想看的话，可以稍微快进一些。平时像这种主体与背景颜色特别接近的图片，基本上都是这样抠取出来的，没有别的捷径。按住 Alt 键来将这个，因为它这里的转弯比较大，
你也可以将它转到这里，但是我一般习惯性的将它弄没有了，个人习惯吧。这里有一点缝隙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按住 Ctrl 键，选中这个节点，往右移一点。怎么移不了了？移不了的话，那就还是回到这里吧。鼠标右键删除锚点，在这里再添加一个锚点，单击鼠标左键并拖动这个方向线。这里你这个锚点的方向应该怎么移呢？文字版本的大概也有了介绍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如果你觉得这里不对的话，你可以删除锚点，这里再添加一个节点，衔接就会更自然一些了。好，这朵花瓣就抠取的差不多了。看第一个，由于我没有放大，花瓣的边缘就损失了很多像素。所以大家如果想要抠的特别精细的话，